好，不论景义消或是水保河川巡守志工队等等，都是公部门最强协勤名力。不过在协勤时的专业度与安全性也相当的重要。经济部水利署第九河川分署瑞穗复原红叶以及秀姑峦溪下游三大溪河川巡守志工，今天上午顶着烈日在河堤上进行汛前水利建物造的检查教育训练，共同守护河堤安全。经济部水利署第九河川分署迎战今年汛期，今天上午邀集瑞穗乡复原溪、红叶溪以及秀姑峦溪上游河川巡守志工们，选在集珍牧场入口停车场进行水利建造物检查教育训练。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瑞美村堤防，堤防就是一个很高大的建筑物，我等下后面还会介绍一下堤防的基本构造。一张桌子，水利署第九河川分署就开启教育训练。志工们拿着一张简报资料，从头到尾站着听简报，并且也实际到秀姑峦溪堤防上学习水利建造物灾损检查以及辨识水流变化等等。阳春式的教育训练，高龄志工婉转提出提升改善的建议。我真的也觉得过意不去，我真的过意不去。我是还很年轻呐，我还没有退休，我还很年轻，我是可以。那个政治姐帮我带回去好不好？跟你们科长讲，对，那个规划科会帮你们处理。里面还有，其实这里面还有椅子吗？是不是？是不是？一下，然后到郊外我们再走一走，我们几分钟而已。对，谢谢大家的建议。我是看他们年纪，但我是没有关系。瑞穗乡河川巡守队志工子李生，除了平日亲近河川环境，也是保育河川生态、守护河川水利建造物第一线人员，是最强的协勤名力。对于相关的教育延续训练课程，也无意不语温故知新，守护河堤安全。讲真的是要如果从头到尾走的话，真的是有点累的啊。我们是变成我们分段，个人有负责个人的那个区域在，我们都有分区。就变成把他走的路程缩短。透过教育训练提升协勤名力的专业度以及巡守安全，这一次志工反映静态讲习环境规划不周全，期盼第九河川分署重视检讨改进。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